原创不易，请随手关注赞赏。法国有个几百年治不好的法国病，那就是动不动就发作的骚乱。这种骚乱也分不同等级，鸡毛蒜皮的事就可能引发几个街区发生打砸抢的骚乱，这大概才是骚乱的本意。规模再大一点，就会整座城市甚至一连串城市接连发生骚乱，这可以算作运动。更大规模的骚乱名称就更高大上了，那就是革命。比如法国人无比自豪的大革命，其实本质就是蔓延全国波及欧洲的大骚乱。因此法国的近代史充满各种各样的骚乱、运动和革命。法国不在骚乱中，就在骚乱的酝酿中。今年以来，中国人就耳闻目睹法国发生几起骚乱了。前些日子小马哥就是在骚乱期间访问北京的，上一起骚乱刚刚平息，一桩警察枪杀少年的事件又激发了一场席卷整个法国甚至波及邻国的大骚乱。6月27日，一名17岁的少年快递员由于多次违规驾驶被两名法国警察命令停车检查，少年没有听从命令，试图驾车逃离，法国警察果断开枪击毙这个少年，这下子捅了马蜂窝。因为这个小子不是什么善类，正是法国高卢原住民谈之色变的北非移民。曾几何时，法国是象征欧洲文明的天朝上国，可是仅仅战后几十年，就被各种为了标榜自己政治正确的白左娘娘腔政党生生地沦为鸡尾酒大杂烩。各种肤色和宗教信仰的移民难民充斥法国各地，以令人惊恐的速度取代法国原住民，更新法国的民族和信仰构成。法国因此有了法兰西斯坦、黑色法兰西的各种戏谑的绰号。这些移民尤其是难民毫无感恩之心，眼见法国国民的娘娘腔作派更是有恃无恐、肆意妄为。小到无数黑人北非移民难民整日无所事事，在街头暗通明抢，大到成立恐怖组织，有预谋地发动恐怖袭击，甚至光天化日之下公然纵火烧毁法国国家标志巴黎圣母院。法国娘娘腔们屁都不敢放，竟然不敢公开烧毁圣母院的罪犯真实身份，他们也知道那样太打脸了，自己打自己脸。所以正是全法国乃至整个西方这种娘娘腔社会氛围下，北非移民难民才敢如此猖狂。这次借口这个事件又掀起一场席卷全国的大骚乱，为了平息骚乱，法国出动全国1/3的警力，共计4.5万人，并出动法国宪兵部队。这次骚乱有几点格外令人震惊。其一，逮捕的人中平均年龄竟只有17岁，也就是说大多数参与者都是和被杀少年同龄的毛头小子。其二，更加令法国政府高层震惊，那就是暴徒竟然有组织的使用武器，这些武器可不是私制土造的，而都是源自军队的制式武器。法国警方目前缴获的武器中不少都是前苏联甚至前沙俄生产制造的武器，比如沙俄一战时期使用的一型破片手榴弹以及前苏联的五型进攻手榴弹。这两种虽然年代久远，但由于性能好，至今在乌克兰战场仍有使用。又如前苏联以及华沙军队中使用的 AIM 突击步枪和 VZ58 突击步枪，这两种步枪都是著名的 AK 突击步枪的兄弟，都是杀伤力极大的战争武器。更令人胆颤心寒的是，法国警方竟然还缴获到产自英国精密国际公司的 AX308 狙击枪，这是当今非常先进的战场利器，现在赫然出现在巴黎街头暴徒手中，怎不令法国官方警方和民众担心？法国警方分析，这些武器一部分来自传统的欧洲武器走私黑市，比如那些苏式武器，而英国大狙则无疑可能来自乌克兰。乌克兰战争爆发后，法国在内的西方国家倾力援助乌克兰，支援了大量武器弹药和坦克、重炮、火箭、导弹等大型武器。可是这些武器却在传送流程中大量被腐败的乌克兰官吏、军人以及西方武器走私分子偷窃走私。这些被偷窃的武器会流入哪里？当然不会是乌克兰，而是回流英法德等援助国，成为这些国家的犯罪集团以及恐怖组织的最爱。不要小看这些单兵轻武器，虽然他们在如今的战争中并不占据什么决定地位，可是他们一旦出现在民间，出现在城市骚乱中，可想而知他们能够制造多么惨烈而骇人的杀伤。可笑的是，英法德等西方国家掏空家底支援乌克兰，妄图打垮俄罗斯，可是俄罗斯越打越皮实，西方却一个个精疲力尽。现在法国骚乱所呈现的糗态更揭示出西方国家不堪一击的脆弱本质，他们已经腐朽到不消说经不起俄罗斯这样的国家的攻击对抗，竟然连普通的草民暴徒都能让他们国将不国。一旦更多援乌武器回流西方，
不知道那个把欧洲美国夸作世界花园，其他国家地区都是黑暗森林的欧盟首席外交官博雷尔还能再做什么夸夸其谈。